只要你不走，我封你为王后。哎呦我的妈！真的，真的，你统领后宫，就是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看谁还敢欺负你。要是他们不服呢？谁要是不服，依法严惩。如果我是你老婆，你晚上几点钟回家呢？如果你是我的老婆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回家。哎呦我的妈！老婆你辛苦了，老婆你辛苦了，原本让我们在一起，一辈子相互牵挂。妹妹你是我的人。谁是你的人呢？别瞎说啊！你别笑。我不许你进别人家的门。啥？还不许我进别人家门？进你家门吗？闲的没？偷偷的被我亲了一口。你在做梦吧？还偷偷的亲了我一口。来啊，你够得着吗？你也拉过我的手。咋的？还拉过我的手？我告诉你，只是你永远得不到的女人。阿哥，嘿！妹妹，我在等着你，何时才能遇上你？阿哥，我家也着急，我的天涯只盼相遇。怎么你还没嫁？转眼间十个多年，还记得我吗？小老头是你呀，你说话不算话。当初你答应我说要娶我回家，当时我一到马来西亚，为了事业实在没办法。老娘我之前已经成过家，去年刚离婚，你嫌弃吗？太好啦，缘分啦，我单身。十年修得同船渡，百年修得共枕眠。纵使天涯天涯又到藕花，白首同心在眼前。若是天涯天涯又到藕花，白首同心在眼前。我曾见过徐文强，我曾见过武大郎，我曾见过唐三藏，我曾见过牛魔王，我曾徒步去月亮，嫦娥教我打麻将，我曾跑到太阳上，只去架子烤全羊。不是我跟你吹，我家鸡有三条腿，一脚能把蛋踢碎，绿豆被他踢爆飞。我说话你也别吹，我家狗去过南非，他跟狮子去约会，每晚枕着我入睡。我爱你，我的家，我的家，我的天堂。你
喜欢你老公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也喜欢你老公。按理说咱俩是一伙的呀，你为什么还要打我啊？我叫白云，我叫黑土，我71，我75，我属鸡，我属虎，这是我老公，这是我老母，这是我老母。小高头，在家吗？我在你家楼下。昨天你说要娶我，我们去登记吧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这里刀开发，准备要拆迁了。你要红颜真潇洒，我想你把他出卖。明天我送你一辆玛莎，随时给你刷我的卡。看完的朋友记得动动手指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看到。